哟哈喽，欢迎来到至高的收藏。今天我们要带来的开箱是 Glitter and Breath 的香吉士。本次入手价是台币380元，这次分为 AB 款，我手上的这款是 A 款，另外还有出无披风版的 B 款。除了披风， B 款只差在眼睛看的方向不太一样。那我们就来开箱吧。相对于只出女角的 GNG 系列， GNB 是一个相同的规格但以男角为主的新系列，而首款的选角就是今天的香吉士。虽然在故事中香吉士有越来越边缘的趋势，不过我还是喜欢香吉士多过索隆一点。此款为蛋糕岛篇的造型，在头雕的部分中规中矩，香吉士的表情展现出在蛋糕岛时冷酷的一面，身穿贵族的服饰配上红色的披风，真的是帅到不行。皮鞋的部分则是用亮光漆做处理，我蛮喜欢六角形的小地毯，不会太占空间。唯一我一直很有意见的一点就是，只要是出香吉士就几乎会配一根香烟，老实说都看得有点烦了。另外对布林有兴趣的朋友可以看我上一篇开箱哦。如果喜欢今天的影片的朋友也别忘了按下小铃铛并订阅我哦。那我们下次见。如果喜欢今天的影片，欢迎订阅、按赞、分享，还有追踪我们的 Facebook 跟 Instagram。未来有希望开箱什么玩具，也欢迎在底下留言。那我们下次见 ，See you。